大家晚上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梅雨锋面第二天的影响持续在台湾的上空。整个来说的话，对流不稳定呢，持续从台湾的西南边不断的移入台湾当中预计呢，今天到明天是最大的时候，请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特别是有闪电对流不断的移进来那这个锋面呢会南北这样摆荡。预期呢，礼拜四、礼拜五，对，礼拜三的下半天可能有点要北上，然后呢，西南风还是持续，还是有水汽，所以还是有对流整个移进来。整个不稳定呢，一直要到周末的时候才会慢慢的锋面往北移。会缓和一点点，但是还是吹得偏西南风，所以这个礼拜等于是说，从礼拜一开始，1、2、3、4、5大概有5天，这个是今年第3波的梅雨锋面，前面2波跟这一波不大一样，这波呢是比较散乱、比较小的，所以常常伴随着闪电对流，请大家注意。你看到了下礼拜2、3，高压呢很像又要升过来了，可是又还不够强。台湾这边呢是吹得偏西南风，这个时候很容易有午后阵雨。锋面呢就移到浙江这个附近，所以这个是下礼拜的态势等于是从礼拜6、礼拜天到下礼拜1、2逐渐的改变。所以台湾这边呢，大致上呢就有很多不是那种大片的云系会进来，但是就一小一小的中尺度的对流包，伴随着闪电雷击会进来。那闪电雷击呢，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单雷公啦那种一下子这种闪电很旺盛，也请大家不管是看到或是听到，你只要是看到或听到的话，就建议大家不要外出尽量待在室内，绝对不要骑摩托车或各种在户外的活动，绝对不要说我都是好人做好事不会被雷公打，千万不要这种概念，请大家特别注意这种所谓的在梅雨季这种对流性的降雨。有闪电雷击的时候都要特别注意，一直要到礼拜6、礼拜天北台的时候才会好，所以基本上呢这几天的雨都会很多都会有甚至有些地方有极端性的降雨，这个极端呢也不是很大啦大概就是10-20分钟内很大距离的降雨。但是呢，那10分钟可能就下了10-20毫米，这个累积起来是很大的短延时强降雨就是这种10分钟下个10-20毫米，会让你突然措手不及的那种感觉。但是整体来说的话，1个小时大概就下30-40而已，就是只用在那10分钟内下完。北部温度呢凉凉的，要注意保暖凉凉的变凉了，要穿长袖。然后到了这个周末才会慢慢的回温。中部来说的话，北部跟东半部比较像，中部来说的话也是降温一点点，预计到周末才会慢慢的回温。所以这几天呢，整个凉了一点点，但是中南部相对之下西南风很强，相对还是闷热，26到30度，跟北部是不一样的天气形态。所以这几天呢，全台都有雨，请大家多注意了。明天也是一样，全台都有雨请大家特别注意。我们刚才建议这个梅雨锋面滞留，请大家留意这种中小尺度的对流，还有雷击、闪电。听到雷声，请入室内，赶快进入室内，要特别注意一下。预计呢会持续到礼拜5、礼拜6，这当中当然有一点空档。有时候这个雨过后之后会有1-2个小时的空档，请大家务必要把握一下，尤其是农民朋友要清理的菜园，不要积太多水那周6日呢，锋面才会慢慢的北台转为西南风的环境。那夏季的什么时候转变，还要再等等，请大家多注意了。我们来看详细天气数据。